修理车临停在路旁，只见驾驶才一打开车门，蹦一下，下一秒却发现门不见了。回神一看，才发现竟然是被路过物流车撞上，车门当场反折摇晃，驾驶超傻眼。看着折坏的车门，驾驶惊讶表情全写在脸上。事发就在板桥自由路，当时修理车驾驶下车买东西，要上车时没注意车门开太大，马上遭殃，惨遭通过的物流车撞烂，瞬间反折，巨大声响也吓坏附近店家。很大声啊！他是要上车，门打开，打一个太开，撞下去了。这一撞不得了，车门都关不上，物流车车头也被撞凹，幸好双方驾驶都没有受伤。新北市警方统计，截至今年十一月，因为开车门酿成的事故就高达300件，多半都是没注意酿祸。这回修理车车头惨遭撞毁，相关的责任归属还得等警方进一步调查厘清。记者林传有涛新北采访报道。海皇 XO 干贝酱，这款干贝酱呢，里面真材实料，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。那么另外呢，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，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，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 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。